1972年，美国就曾为了寻找外星文明的存在，先后在行星探测器先驱者和旅行者号上安装了地球的名片，上面详细的描绘了人类的模样，并将地球在宇宙中所处的位置标记了出来，以此试图让外星人发现这些探测器并与人类建立联系。但直到2003年，人类都没有得到任何的回应，寻找外星文明的第一次行动也就以失败而告终。但谁也没有想到，2012年一次末日级别太阳风暴的来临，却让 NASA 拍摄到了巨型不明飞行物的存在。也更是在之后的10年里，人们通过 NASA 的卫星不断目睹了多起太阳周围的 UFO 事件，也因此而诞生了一个令人不安的阴谋论。人们一直苦苦寻找的外星文明其实并不遥远，甚至它比我们想象的还要更加接近，并且就存在于我们的太阳系之中。这个高级的文明早已潜伏在太阳周围窥视着我们，而这一切的阴谋论都始于2012年 NASA 拍到的一个 UFO 视频，也就是我们今天要讲到的太阳巨型 UFO 事件。我们今天就将通过重重线索为大家还原这起事件背后的真相。好久不见，我是马英俊。首先感谢一下上一期小伙伴们的点赞支持，截止到目前已经有了13000赞，远远超出了马英俊的预期，所以这一期马英俊也是花了很长的时间才收集了这起事件的完整资料，让各位久等了。首先我们先通过视频结合网络信息来了解一下这起事件的经过，同时也提醒一下各位，以下是未经证实的网络信息中摘录下来的，在揭秘该事件的真相之前，各位完全可以抱以看故事的心态进行观看。2012年初，美国 NASA 罕见地提出了一次警告，地球将在2013年迎来一次历史以来最大的太阳风暴。如果它成功向地球扑来，它携带的巨大热量和辐射将会对地球文明造成毁灭性的打击。此消息一出，全球陷入一片哗然，美国更是为此召集了多个科学机构讨论对应方案，但最终他们的结果是，人类并没有能力完全抵御太阳风暴的伤害，只能在它来临的时候将损害程度降低到最小。就在所有人都为此而感到担忧，甚至宣扬起玛雅人的2012末日预言时，2012年3月11日，就在这一天， NASA 的 SDO 太阳动力学天文台意外地捕捉到了一个诡异的画面。在视频中显示，太阳的表面上空突然停靠了一个巨大的黑色球体，经过测量，它居然至少有着45万公里的直径，是地球的整整37倍还要多。更为诡异的是，这个物体似乎有着一种吸收光线的能力，在视频中只勉强看得清它的轮廓，似乎是它的一种特殊隐藏手段。就在人们还在惊呼它到底是什么的时候，它又做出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行为。只见它伸出了数根触手连接了太阳的表面，在注入或者吸收了某种物质以后，又在短短的几秒时间里撤离了太阳的表面，并在巨大的动能下，太阳的表面卷起了一阵巨大的风暴。而这一幕全部被卫星自动公布到了 NASA 的官网，被无数天文学家以及天文爱好者目睹。它到底是什么？这世界上难道存在一个不会反光、长着触手、比地球大上整整37倍、还能以极高速度进行自我活动的星球吗？即使这个球体是某种颠覆认知的星球，又或者是某种诡异的生物，在人类已知的物体中还没有任何东西可以承受太阳表面至少5500度的高温，更不要说它还有极大的动力可以摆脱太阳的引力。因此许多 UFO 爱好者认为，这个物体除了是超级文明的造物以外，似乎已经没有了更加合理的答案。那么事实真的如此吗？目前将这个物体视为巨型飞碟的证据又有哪些呢？不妨再来看看这起事件的后续。在2012年这起事件发生以后，许多网友就自发集结起来，并又在 NASA 的资料库中发现了大量 UFO 的图像，其中更是还有着许多图像中的 UFO 疑似已经被 NASA 刻意用黑色小方块遮挡起来。于是几乎所有人都开始相信 NASA 也许早就探索到了地外文明的存在，而他们可能是由于害怕，也有可能是出自于某种嫌疑，一直以来刻意隐瞒了真相。而有关于最开始出现的那个巨型球体不明飞行物，人们也是有着相当多有趣的猜测。
有人认为它是一个正在星际旅行的超级飞碟，进行了一次能源的补充。还有人则联想到了玛雅人的2012年末日预言，认为它的到来实际上阻止了巨大的太阳风暴，故意或无意地拯救了一次人类。不过就在大家为此争论的喋喋不休的时候，时隔5年，2017年，它竟然再次出现在了太阳的表面，并上演了第一次出现时的戏码，接近太阳表面，带走太阳的能量，然后消失在黑暗之中。不止如此，相同的场景也更是在这一期发出来的不久前，2021年5月11日再次发生，两次间隔分别为4年和5年，并且每一次都是太阳活动极其不稳定的时候，这也不由得让所有人疑惑了起来。难道我们的太阳出现了什么问题吗？又亦或者是它另有目的呢？至此，另一种诡异且令人不安的说法又被提了出来，那就是太阳可能不是一个自然天体，而是一个被造出来的外星超级建筑。戴森球是美国物理学家弗里曼·戴森在1960年提出的一种理论。所谓戴森球，其实就是2亿公里直径不等，用来包裹恒星以用来开采能源的人造天体。这种新颖的理论如今在许多小说、电影和游戏作品中被广泛运用。而戴森球虽然现在听起来非常的科幻，就像当年人类不可能理解飞机这样的存在一样，但在科技发展数年以后，它也许并非是一件困难的事情。弗里曼·戴森教授在提出这种理论的时候，虽然没有详细的设想出它的结构，但是却很清楚地描述了人工收集太阳能源的可能性。而如果它真的有一天能够实现，那么这个奇迹工程可以使得发达文明彻底解决能源的问题，人类文明也将因此而跨入一个新的高度。那么为什么会有人突然怀疑太阳不是自然天体呢？这还要从一名叫做川右省一郎的日本科学家开始说起。这名科学家曾在1997年进入 NASA 进行科研工作，随后展开了历时8年对星球表面温度的研究，最后再回到日本时进行了一次个人演讲。其中他就透露到 NASA 在很早的时候就对太阳进行了一次秘密的研究，其中最为惊人的一项发现就是太阳表面的真实温度竟然只有仅仅27度，而不是现代科学所认为的5500度左右。如果这是真的，那太阳岂不是一个四季如春的宜居星球吗？又亦或者是太阳根本不是一个自然天体，而是一个被制造出来的戴森球，而太阳之中早已寄宿着未知的文明，他们抱有一些目的，潜藏在太阳之中窥探着地球上的一举一动。而那个球形不明飞行物的所作所为，实际上可能是对戴森球的故障维修。也许戴森球中真正的太阳已经快被开采干净，而濒临坍缩和崩溃，而人类此时就像是楚门世界中的主角一般，刚刚才发现这个世界的真相。那么事实真的是如此吗？网上的这些推论以及证据又有哪些是真的，有哪些又是假的呢？接下来我们就进入独家揭秘环节。首先，截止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人出来解释过这个球体到底是什么。但毋庸置疑的是，它不是什么特效视频。在上一期也有说到，球体 UFO 的视频是真的可以在 NASA 的资料库中找到的。玩具在后来也是再去看了一下2012年3月11号左右的录像。截止到目前， NASA 没有像许多阴谋论声称的那样去遮掩什么真相，并且随着马英俊更深入的发现，网上阴谋论用以支撑的线索和证据实际上非常的好解释。接下来我们就一一进行说明。第一点，太阳常温论。之前也说到了，这个言论由一名日本科学家川右提到，而马英俊在经过一番调查后发现，这个科学家实际上是一个不折不扣利用伪科学而牟利的骗子，并以此当过两个公司的老板。2001年3月29日，日本的每日新闻播报了一条报道，发现会公司的社长川右因涉嫌逃税6500万日元而被东京地检起诉，并在通过调查后发现，他通过伪造学历和虚假的 NASA 工作经历，将自己包装成了一个科学家，并在之后以10倍的价格贩卖营养品，还曾在我们中国用一种伪科学理念申请专利，公开以10000人民币的价格售卖一种名为魔针的万能治疗仪。到目前为止，百度百科上都还有这个词条的存在。而这种护国殃民的骗子，如今却还有营销号拿着他的谎言到处宣扬太阳常温论，并借此炒作太阳 UFO 事件。第二点，飞行速度。在国内一些文章和视频中提到，
球体 UFO 靠近和离开太阳表面只用了一瞬间。而马英俊在后来也是查询到了 NASA 拍到的原视频，视频下方原本是有着详细的日期的，但却被别有用心裁剪掉了。而真实的情况是，这个球体从2012年3月8号就已经出现，并在12号才消失，也就是说他花了整整一个星期才做完了一系列的举动，因此网上大多数的描述都进行过夸张的艺术加工。第三点，天文台关闭，其中有油管的小伙伴似乎对这件事情特别的在意，马英俊也是特此再讲一下。首先，无论网上如何对这种事情大肆宣扬，又或者关闭天文台的原因是怎样的，但有一件事情是大家一定要知道的，天文台关闭和观测卫星关闭是两码事。无论是哪一年天文台被关闭的情况，你都可以在 NASA 的资料库中找到当时卫星拍摄到的图像，有 UFO 那就一定会被拍下来，如果没有那就是没有。那么在这里就可能还会有小伙伴会提到，在2018年的时候，曾经有人在天文台被关闭的时候拍到了太阳巨型飞碟的清晰照片。这个就这么跟大伙说吧，这件事很早就有贴吧老哥辟谣了，原本的内容也是比较长，马英俊在这里就不详细描述了，只说最简单也是最重要的两点。第一，这位曝光所谓外星巨型飞碟的外国女士，她的拍摄手段是一个苹果8加一个长焦外置镜头，手机就能拍出堪比天文台的清晰照片，那我们还要天文台干啥呢？你说呢？第二点，这个照片中所谓的什么巨型飞碟，在马英俊第一次看到的时候就有一种熟悉的感觉，马英俊费尽脑筋也没有想起来，就在郁闷准备去煮泡面的时候发现。无马赛克，这个其实上一期就已经有讲到，但是还是有许多小伙伴并不相信，这里也就再说一下， NASA 目前服役的太阳卫星有的足足九个，而有许多资料声称 NASA 多次用黑色方块去遮挡太阳上的 UFO， 但实际上这些打了马赛克的照片都是部分硬件较老的卫星拍摄的，有时候是信号的问题，有时候是传感器的问题，因此经常会出现传回的图片有着异常的现象，其中噪点现象就更是经常被人们怀疑是 UFO， 图像缺失则被认为是 NASA 刻意用方块遮挡。这所有的奇妙现象，如果你用同一时间 NASA 其他卫星拍摄到的图像去对比，你就会发现原本出现飞碟或者是马赛克的地方啥也没有。那么以上基本上是一些线索的辟谣，接下来马英俊就告诉各位这个所谓巨型球体 UFO 的真面目。首先要说到的是，当时最早发现球体 UFO 的时候，国外的 Facebook 和 YouTube 上就已经炸开了锅，并迅速引起了大范围的关注，而 NASA 并没有像大家认为的那样沉默不语或是隐瞒真相，而是在事情发酵后的第二天，2012年3月13日就发布了一则详细的辟谣说明，文中写到他们关注到了全球网友对于球体 UFO 的恐慌，而经过 NASA 现役科学家的观察发现，这实际上是一次经常被观测到的日珥抛射现象。到这里可能就有的小伙伴要吐槽了，这肯定是 NASA 又在遮盖真相强行解释了。经过马英俊的一番研究发现还真不是强行解释，首先有一定天文学知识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日珥这个一般我们普遍所看到的日珥都是呈现出弧线的状态，但视频中的日珥就比较特殊，简单一点来说的话，它是一个正在被抛射出去的日珥，但在太阳风和太阳引力的双重作用下，它又恰好悬停住了，所以它当时的情况就是被喷发出去了，却没有完全喷发出去，哎，它就是玩。那么可能又有小伙伴要问了，日珥为什么会有下面那些触手呢？这就要提到视频是怎么被拍到的。首先我们要知道太阳是非常刺眼的，肉眼根本无法直接观测到太阳，而普通的相机拍摄太阳一定会出现过曝现象，因此 NASA 的卫星有一种特别的手段，那就是用特定的波长去捕捉太阳的图像，随后以不同的测量数据还原出来，这会使得太阳的图像呈现出不同的颜色。视频中的日珥就是测量数据为171的时候才出现了十分清晰的轮廓，实际上如果你调整为304，那就会很清楚的看见它只是一个日珥，只不过它相当的暗淡，而造成它这样的罪魁祸首就是太阳中的等离子体吸收了它的光谱而导致，而这个等离子体就是视频上所谓的触手或是吸管，这也就是球形 UFO 的真正面目了，它只是在一个常人眼里比较罕见的自然现象。除此之外，大家可能还关注一个问题，那就是2012所说的太阳风暴最后去哪了？这个上一期其实也有讲到，其实就是打偏了，没有扑向地球而已。
因此这一切并非是外星人的杰作，相反，这整体事件还是人类科技发达才导致的一场误会。如果还是有不幸的小伙伴，你也还是大可将辟谣部分视为了现代科学能做出的唯一解释，这个就纯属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了。有想象力没有什么不好的，大伙也可以尝试说一说自己的猜测。最近一阵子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疫情的原因，各种 UFO 事件又开始层出不穷了，所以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马英俊也会再给各位讲一讲。那么这一期就到这里，感谢各位的支持，也还麻烦各位如果喜欢的话帮忙多多点赞，如果能点个关注订阅就更好了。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